牛奶有很多的朋友都喜欢喝，因为它对男女老少都非常的友好。这是因为牛奶它不仅好喝，而且营养价值也相当的丰富，因为它含量特别的丰富，比如说能量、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、钠、钙等等。而且每一种它的含量也并不是特别的低，因此牛奶深受很多朋友的喜欢。然而，现在很多家庭都喜欢买这种盒装牛奶，因为它喝起来特别的方便。但是也有很多的朋友有一个习惯，无论春夏秋冬，他都喜欢喝热牛奶。不知道你喜欢喝热牛奶还是凉的呢？喜欢喝热牛奶的朋友，你是不是会直接把牛奶放入锅中，然后加入水来直接煮呢？这样可以让牛奶快速变热。其实你们知道吗？虽然说这个方法能够很快的将牛奶加热，但是也具有一定的坏处。首先，如果把它放在锅里面煮，这样来加热，那么如果忘记了时间，牛奶就会煮爆，从而就会导致牛奶全部漏入锅中，这样就太浪费了。并且就算牛奶盒没有煮烂，其实经常这样放在锅里面煮也是对我们非常不友好的。因为我相信很多的朋友并不了解牛奶盒它的组成材质，了解过后，我相信你再也不会通过这种方式来给牛奶加热了。当然，也有的朋友喜欢把牛奶放入盆子当中，然后会加入一勺开水，通过这种方式把牛奶给烫热。当然了，这种方法虽然说相较于第一种会比较好，但是个人也不建议。那么，为什么这里不推荐大家使用以上这两种牛奶加热方式呢？别走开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首先，咱们拿一个喝光的空牛奶盒，这里就让大家详细的了解一下牛奶盒它的构成部分。先把牛奶盒给它拆开，接下来拿出一把剪刀，把它给剪开就可以了。朋友们看见了吧？牛奶盒的内部结构就是这样。我们再给它剪上一小块出来，拿一张纸巾把上面的牛奶残留给它擦干净，差不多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把牛奶盒子给它拆解开。其实牛奶盒它是由3层材料组成，这又被称之为多层复合结构。通常最外面一层是包裹了一层塑料，而中间这一层它就是纸。但是重点来了，最里面的这一层其实它就是和烟盒里面的一层是一样的，它是属于铝箔，又被称之为铝箔纸。其实它就是一层软金属。如果不相信，你可以像我这样来验证一下，它和烟盒里面的那一层纸没有任何区别。只需要找出打火机烧一烧，你就会发现它这一层是烧不着的，只会将外面的胶和那一层纸给烧掉。烧完过后，朋友们都来看一看，是不是和烟盒里面的那一层一模一样呢？因此不建议直接带牛奶盒子加热，因为如果长期在高温下，可能会导致塑料的稳定性下降，从而可能会导致里面的化学物质释放出来。因此不建议使用以上两种牛奶加热方式哦。那么正确的牛奶加热方式是怎样的呢？非常简单，找出一个耐热高的杯子，
瓦杯子或者瓷杯子或者瓷碗都是可以的。接下来把需要加热的牛奶给它拆开，当然1盒、2盒或者3盒都可以，根据个人需求而定。我这里就用1盒即可。每一个牛奶盒上面都有这一条剪刀线，没错，它就是为了让我们剪开它。剪好之后，再把牛奶全部倒入杯中。尽量多倒上一小会儿，因为里面还有牛奶残留，千万不要浪费哦。然后往盆子中加入开水，水越烫越好。通过这种方式来加热就可以了。这里只需要盖上盖子，5到8分钟就能让牛奶加热成功。当然，这种方法太慢了，我们还有下面一种方法。没错，就是用微波炉。当然了，如果家中没有微波炉的，那么就建议用上一种方法，然后把需要加热的牛奶放入微波炉当中，再根据个人需求调制时间。喜欢喝的温一点的，那么就控制在30秒；喜欢热一点的，可以控制在1到2分钟。当然，牛奶加热时间不建议过久，否则可能会导致牛奶的营养成分流失掉一部分。加热好以后，我们再打开微波炉。现在将牛奶端出来，这样不仅仅把牛奶加热成功了，而且这样加热出来的牛奶，你闻一闻，它特别的香。我相信很多喜欢喝牛奶的朋友，并没有闻到牛奶那种独特的香味吧？那么你赶紧用这种加热方式来试一试吧。即便牛奶它再有营养，我们也一定要用对方式加热，否则无论再有营养价值，我们喝了都等于白喝。所以，如果你平时喜欢把牛奶加热再喝，那么赶紧用我推荐的这2个方法试一试吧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有更多其他的好方法，那么也可以在下方评论区分享出来。希望这个方法能够帮助到更多喜欢喝牛奶的朋友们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里了，点关注不迷路，这里是鹏鹏美食房，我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